今天要来保养这一种传统式的烘压机，型号是 NT2520，那它是2.5HP 的，它的筒子大概是25公升的，它用电量是110V 的，最大的磅数是8公斤。那这一台它是写2014年10月出厂的，所以大概是4年的机器。那其实这种机器坦白讲蛮简单的啦，但是居然有很多人不知道这种机器怎么保养那当然我也不是说特别会保养这种机器，只是说一些基本的我们要知道像讲一寡换油的部分这咱要知影。那像这种机器，我们初步保养就是先把水漏光，然后固定要换这个空压油、空压机油那为什么今天要特别讲解这个？因为有很多网友有时候会问我说，这个机油怎么换？或者是说他们从机器买来到用了好几年都没有换，他突然间会觉得说，他在操作的声音变得很难听就是那拍气的声音会变得很歹听的。通常都是无机油那以这一台为例。像这一台，它就吃到完全没有机油，给各位看一下，它是完全吃到没有油了，所以这一点是我个人觉得有一点点夸张啊，那这一种机器你要吃到完全没有油真的是可能是从买来用到现在完全没有去换过，难怪他客人有客人拿来请我帮他弄的时候一直反映这个机器声音打起来很难听。那我现在趁它还没有换机油的时候，我打给各位听一下，但是打的时间不会太久了因为毕竟它已经没有油了嘛。有时候你过热的话比较容易缩缸因为它这个还是属于类似活塞式的。现在的大部分的空压机油已经都不用再做这一种换油的保养。咱讲实在，伊这种虽然讲爱换油但是伊这种做奶超的我大概给各位听一下声音就好。它现在这样子打起来的声音就有一点点感觉有一点不太顺所以我今天就是初步的做一点清洁跟保养那这种机器比较要清洁的部分也是这种空滤器这种过滤器你也是要一段时间就要保养。那通常漏水的部分，我们大概建议你如果是几乎每天使用的，那你就大概1个月放一次水。如果比较少使用的，很久使用一次，你至少也要3个月甚至半年放一次水。你可以自己做一个标签看你什么时候放水的那现在我就做一点初步的一些简单的清洁跟保养。好，那以下就是我的空压机清洁保养过程敬请观赏，谢谢。那这一种机器大部分我们还是一样先进行一些灰尘的保养之类的清洁。那我的习惯会先把外盒拆下来。这一种外盒再拆其实蛮简单的，你这样子大概就拆下来了。那其他的部分我的习惯还是会先把一些马达里面的灰尘把它清干净。这个散热片基本上还是要清那清洁这个可能需要花一点点时间等我清完我们再继续录好，那这一台坦白讲它没有保养，它现在我给它看里面几乎都是灰尘了，所以你这个灰尘我就等于是这个气缸要整个拆起来做清洁，因为你气缸你若无清伊个久长以后拢会磨损会愈来愈严重，所以我今仔爱先拆这气缸起来做清洁拢还未清好，目前看起来伊是内底足太过的啦，咱先把这拆起来看卖啊。
哦，它这样子气缸就可以整个把它拆起来了。哦，其实拆起来要清洁也比较好清呐、说实在的。哦，OK，咱拆起来以后，咱目前甲看吼，还好，它的活塞吼还算干净，然后有少许的刮伤啊。哦，这不太会影响到。哦，那我初步给它看一下，它里面确实是很多灰尘，没有错啦。哦，那最主要是它这里面的灰尘也是蛮厚的啦。要倒一点油下去给它做清洁。好，那现在就最主要先把这边清洁干净好了。哦，那它这边的机油确实是全部都没有了。哦，各位看一下，它的这个换油从这边换。哦，你咧漏油吼，为遮漏。哦，这一个泄油孔有无？你看伊这油拢乌的。哦，这油流出来拢乌的啊。而且没什么油，你看。哦，所以证明说它这个真的是，规个拢食甲足严重的啊！哦，你这流出来这油吼，会当摕来切机器，哦，像安尼切机器，切了把这机器切咧。哦，安尼咱最主要先来处理这一个气缸头，给它做个记号。哦，拆下来我们也可以顺便清洁啊。哦，一样做清洁的部分我们略过，哦，等一下再继续录。那我们初步将外观清洁好以后，吼。最后一个动作就是要喷油上油做保养。我们初步用汽油下去做清洁，因为汽油在洗这个油渍的部分效果特别好。当然是成本嘛较悬啦。有一些人是用那个专业的清洁洗剂啊，因为你用那个洗剂洗完以后你还要过水啊，用汽油就不用。但是汽油有一个缺点，就是它有时候会咬蚀一些材质，所以你最后用汽油清洗完以后一定要喷油，一定要喷保护油，你就不用怕，就全部给它喷，就整台给它喷。尤其是塑胶的部分。塑胶的部分，因为你有食着汽油你加减嘛是爱甲喷油一下。像这开关这拢甲喷拢无要紧，拢免惊哈。电线这嘛会使拢甲喷，拢甲喷的。安尼你买手搁做一摆清洁以后效果就会特别好了。你让我架一下。所以我在做这种机器的时候，一定会戴这种手套啦，因为有时阵咱用一寡化学清洁用品你故意拢会对手造成一寡伤害啊。所以我拢会挂这啦，保护家己。你外观的部分会当先大概切一下啦。伊规只安尼变安尼水水啊，安尼切起来规只就甲新的差不多啊。只是讲咱最后可能搁爱甲油喷的。咱初步全部拢安尼保养完成以后，刷来就是气缸内底，伊这驱轴箱内底，因为内底看起来阁有一寡油膏啦。阮的习惯就是讲，你既然要换油咱规气连驱轴箱内底拢做一摆甲清清的，这清足简单的，你就倒一寡汽油入去。像我嘛是拢会用这种喷壶，去喷内底滴一寡汽油，咪喷。安尼咧清就会当甲规个驱轴箱清甲足清气，你毋免规粒拆落来，那伤麻烦尔啊。用这种小方法效果就足好个啊。就是讲你可能爱保持一下你的工作环境的通风之类。无安规粒安尼咧清就会当清甲足清气个啊。买手搁甲倒一个，有安尼看起来这就加足清气个啊。会叫有加一个什么物件，我看卖啊。伊遮内底有落一个毋知什么物件，我摕出来看卖啊。哇，这粒讲实在，我是毋知伊是什么物件呢？因为看起来嘛无可能是高油的啊。这粒就毋知这是什么啊？
研究一下，因为照你来讲，伊内底无应该有即个物件的啊。先暂时甲留的啊，你手啊看卖迄是啥物研究一下。安尼好，以后这就会当先甲倒去，啊尾手加油加到8分满就会使啊。安尼去走箱啊，搁机器的简单的保养，安尼大致上 OK 啊。安尼刷落来，咱就会当继续来整理咱差不多用的即只气缸头。因为这气缸头吼内底有小可胎哥，所以咱爱甲拆起来。啊，我先做一下记号的。安尼咱就会当甲拆起来，吼，先甲即粒头拆起来，甲内底清清的。再有两块铁片，哦，咱甲铁片爱注意一下，哦，这两块铁片唔通无去，哦，咱就大概先甲放的。我这气缸头小可胎哥，咱甲这气缸头规粒甲清清的。因为这看起来拢做胎哥遐内底啊，哦，所以讲吼，有时阵你个过滤棉吼，拢爱定定清、定定换，就是安尼。因为你若无用吼，你若想迄灰尘一直密密，是毋是就一直造成伊内底气缸的磨损？哦，你看伊这内底咯，拢小可胎哥啊，哦，所以这拢爱清啊。哦，这垫片是。应该是爱换啊，所以有时阵拆这吼，足麻烦的，就是安尼，伊个垫片的部分吼，拢会污去啊。哦，所以等下可能爱搁做一块垫片啊。哦，啊，伊这足简单，你就共款啊，把这拆起来吼，啊清清的，啊等下做一块垫片。好，那初步已经将垫片都清洁干净了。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是要做一个垫片哦，因为这种垫片哦。我们这边附近的五金行要买也买不到，我要找也找不到，哦，所以只好自己做。好，那基本上这个垫片已经做好了，哦，那也是这个工作里面最花时间的。那接下来我们大部分都清洁完以后，就可以依序把它装回去了。装回去之前也是一样啊，可以都先喷一点油。那这个再装哦，其实也不困难，因为它都有做一些基本的防呆啊。所以你不用担心会装错，然后我们就是依序把它装回去这样子而已，哦，因为这部分清洁好了嘛，那你就可以把这个装回去了，哦，那就这个铁片一定要记得装就好，啊，反正它就是两个面嘛，不一样的面嘛，所以你就把它依序装回去就可以了，哦，按这个部分甲小调一下，看会走出去咧，哦，你要确保有走入迄个桶内底，哦。好，安尼只若无问题，咱就会使甲垫片倒去啦。哦，啊，做记号就是安尼啦，咱尽量吼，互伊恢复甲咱原底咧倒的样子安尼，对好好，哦，三孔密密的出来的，然后咱即块就会使甲倒起去啊。好，安尼用气缸头安尼，咱就整理好啊，吼，啊，甲灰尘吹落清气就好。啊，接下来咱就会当甲倒转去啊。咧倒这种活塞的时阵吼，咱尽量确保灰尘，尽量不要有太多灰尘。像讲伊灰尘到最后伫内底嘛会拍出去，所以咱灰尘的部分啊先甲处理就好，啊，拢喷油，吼，哦，啊，咱的方向正确安尼就会使啊，吼，啊，当然是活塞环的部分，啊，咱爱看好。看嘛，伊有啥物汤无？三个好，安尼就落去啊。基本上安尼应该就会使啊，咱小火放者。看咧放会顺袂？哦，若会顺就 OK 啊。安尼咱就会当搁甲咱的螺帽这拢啊锁长。好，安尼这锁完以后吼，咱搁大概搁啊清洁一下吼，基本上就拢 OK 啊啦。哦，啊，这个时阵吼，咱毋免急要讲要甲伊加油，毋免，咱先试车一下。当然时间不要太久哦，因为里面没有油哦。那我们试车就是基本上让它说，它整个在跑比较有一点顺这样子而已。哦，啊顺啊，安尼咱其他咱就当甲加油去啊。啊，这功能会当甲倒转。哦，啊，咱即马确定吼，拢整个没有问题啊。咱就当小可甲吹一下，啊，唔通硬吹啦，差不多得啦，吼。好，安尼咱刷来就当加空压机油啊。啊，我自己本身吼，拢会去买这种空压机指定专用油，吼。啊，这一般外口的五金行较大间的应该拢有咧卖啦，
俗俗啊，尔一罐好像这边是写120啊，啊，你著甲加秘密，加8分满就好哦，你毋通加伤满哦，因为你加伤满，伊空咧走嘛是袂顺哦。伊即种机啊，佫袂歹啦，伊则佫有甲你画一个红点吼，互你测试讲啊，你的油差不多加遐就会使哦。大家看一下，哦，有没有？它这边有一个红点，啊，你油只要加到这个红点上限差不多一点点就可以了。哦，大概就是8分满就好啦，你毋通加伤满。哦，啊，油加好以后，咱就会当甲这粒装转去啊。啊，伊这粒我看卖啊。啊，哦，咱摊多伫驱逐箱内底吸出来这粒吼，可能是加即个泄压的即个长去的啊。因为我目前看伊的形状应该是，我目看伊咧走的时阵，我拢会听到一寡杂音啊。哦，啊，所以咱这粒长去就会甲单调就好啊。我要手甲这个倒去，这个是同时它也是泄压孔啊，泄气阀之类的。因为它里面压力太大，因为热胀冷缩的关系哦，它有时候压力太大哦。你有迄点吼，也当泄出来这一寡压力啊。哦，啊，这大概安尼甲锁按就好，毋免吹甲特别按啊。哦，啊，其他的部分咱就是搁依照原先的步骤搁来倒转安尼尔。哦，像这铜管之类的吼，咱吹个清依照咱原先安怎倒的，你着搁来倒转安尼尔。哦，啊，这咧倒拢爱顺顺啊哈。你毋通硬筋啊，硬筋足够歹的。你咧倒拢爱顺顺啊吼，啊，所以有时阵你角度爱调一下。哦，啊，吹哦按小看，安尼吼，然后过滤器嘛是足重要的。过滤器咱爱拆清一下，因为咱买手会去拆这，就是因为伊伤侪灰尘走入去啊。啊，咱这过滤器吼，这拢爱清一下。你看伊用这豆安尼，这根本就袂使。这绝对拢家己摕物件来做的啦。哦，像这规个拢安尼定翘翘的，这拢袂使。这过滤器。这过滤的效果拢无好啊！看有的人的机啊吼，足够歹的原因就是伫遮。那如果像我的话，我自己都会去买这一种高密度的过滤棉。哦，这个比起一般的海绵，它过滤效果更好，但是它价格也比较贵啦，它贵了大概4、5倍吧。我卖差伤济啦，我你空安尼稍微做一下，安尼甲剪落，哦啊扭一下，哦，卖互伊规安尼结掉的，安尼就 OK 啊。基本上你只要这个过滤的系统做好吼，基本上机器不太会坏。我要看到很多人就是因为这个都没有在做吼，机器才比较容易会坏。啊，你像周围的部分，你就会当用一寡细碎的这吼，哦，咱源头的部分，咱才会当先甲控制好调安尼。这材料拢莫浪费吼，你着安尼甲剪入去。啊，莫硬剪哦，因为你剪愈厚吼，变成讲伊的密度愈高嘛，啊愈高以后，伊咧空气咧走可能会较袂顺。哦，你当啊厚安尼。吼，啊好剪就好，像安尼，吼，藏入去安尼，足好剪的，你毋通硬剪，因为硬剪伊空气走袂过嘛是介食力。哦，大概像安尼啦，毋免讲装甲偌水啦。哦，啊伊这一定锁甲拢有小可放落啊，所以吼，咱会当搁摕一块较大块的吼，算增加伊的压力面积啊。哦，咱较袂讲规地到时搁地歹。这样子大致上就保养完成了。哦，那接下来我们当然就是测试一下，先去把水。看里面有没有水，先把水排掉，我们再来测试说这一台机器它从0打到油，那大概需要花多少时间？好 ，OK， 好，刚才临时有一点事情，所以我先把它停掉去处理一下。好，那我现在重新再做一次测试哈。那我一样把所有的空气都排掉了。我现在把它装回去。好。它整个压力都没有了，哦，也是0，哦啊，接下来我们来测试一下它从0打到满，像这一种大概25公升的2码半的，我们来测试一下它整体打满的时间大概需要多久。好，我们现在把码表归0，那我们开始，先按开始，好，让它从0开始打。它整体从0打到满的时间大概需要2分钟20秒左右哦。以这一种传统式的机器来说，打气速度本来就不快啊。哦，那不过这一台在打气的过程中，你看它我都没有给它固定哦。哦，它整体的稳定性是相当足够的，然后加上它的声音也不会特别大。那它打满的压力大概介在9公斤左右哦。所以通常以这种机器来讲，这一台的表现这样子算不错的。好，那我们可以尝试喷一下，看它的压力如何，把它调到最大。
所以你看他现在在打，我们在讲话哈，坦白讲还是可以听得比较清楚一点，所以证明这一种机器哈，台湾制造的品质还是不错的哦，所以我还蛮推荐这种机器的。那从0打到有的时候，我们现在要来测试它降到6公斤，打到9，像它这种6公斤就会开始打嘛。打到大概它这种最大压力是到9公斤，那我们等一下测试一下它打的时间大概多久。测试，那我先把码表重置一下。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是把它吹到剩6公斤。它开始打以后，我们就给它计时一下。我看它大概是掉到7公斤的时候就会开始打了。它一样嘛，6公斤到8公斤，7公斤到9公斤，一样的规格，所以我们一样可以这样按照这种模式下去做计时。停止。哦，大概慢了2秒钟左右。那它从7公斤打到9公斤的时间大概是35秒到36秒左右。哦，所以这样子的速度还算可以接受啦。那我这一台它这个厂牌我是没有听过啦 ，VIVA-AR 的，它有通过 iOS 9001的认证。我简单说一下，这一个是一个小型的空气压缩机啊，讲一下它日常的一个保养，以及出现问题，怎么解决啊？这个首先我们看一下它这个结构，它这里背后有一个名牌啊。先看一下名牌嘛，看名牌这个信息，这也叫无油空气压缩机，它是不用加油的，型号 OTS 550就是说，它这个型号这功率嘛，这个电机功率应该就是550瓦，转速就电机的转速，外形尺寸就这个长宽高。工程容计流量就是每分钟40升，这个打气的时候一个流量。功率匹配功率就是这个电机的功率550瓦。额定排气压力，排气压力呢就是说这是一个安全阀嘛，就说这个开关它有一个额定，就说最大的一般是7个压嘛。0.7帕嘛，如果超过这个，它就会自己会排气，这个就是这个意思。0.7兆帕，整机重量16公斤。这个是生产许可证，这是这个公司，这个都是浙江的，这边是浙江的。这个储气罐容积就是8升，就是说它这个储气罐是8升的，可以装8升这个气量啊，这个好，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原理呢，就是说这是一个电源线啊，一个电源线，它220过来，这个是一个开关，通电之后，这个电机工作。电机打气嘛，然后气是从这里进去嘛，然后它电机里面有这个曲轴跟连杆，上面是一个气缸，里面有那个活塞嘛，它打气，气是从这里进来，这里进去，然后这里还有个压力表，看一下这个压力表。压力表它有2串这个数值啊，你看这里黑色这个是公斤每平方厘米多少公斤，就是这一串的0到12。好的，我们正常打满气这个一般到7左右。你看这边是红线嘛，这边意思就是相当于一个高压一个警告值，一般我们打到这里这里是个开关，它就自动打气开关，它就会停掉。然后
蓝色这里你看是千帕这个单位，还有这个是应该是美制还是英制的，这个我们不去管它，反正都是一个压力单位。我们说打到几个压就是这里，我们打到7嘛，就是7公斤压力啊，这个意思。然后我说一下它这个原理的话，我先看一下这里啊，这是一个压力开关，就说我们打气的话，它为什么通电，然后它打到这里会停呢？因为这个里面是有一个弹簧的，这里这个气压这里上来嘛，它里面有一个气囊，就说有的压力会把这个顶起来，然后我们这个开关，我们平时用的话，这个圆的这个是拉起来的，拉起来就开，按下去是关的嘛就说它这个压力开关的话，就往上有压力往上顶，到就说顶了之后呢，这个就会切断电源了，滴答滴答，它就是有压力时候起来的时候，它这个就会切断。你看这个220，这个是进电机的线，切断之后，然后这个电机就停止工作。我们日常的一个保养呢，就是首先呢，我们这个设备你放在一些就说空间比较大一点嘛，空气比较好，不要那个什么灰尘很多那个嘛，因为呢这个进气口它是里面是有那个过滤的话，这里如果你灰尘多的话，吸进去就说很多灰尘，然后那个就会就说堵，有时候进那些脏东西在里面嘛，就是里面那个气缸啊，包括储气罐里面，时间久会积有很多那个脏东西的。这个过滤器这是一个过滤器，也叫消音器嘛，你装了这个会比较静音的。有些顾客呢就买回去，因为这个有时候都没有装的话，那个它的声音会比较就说比较有点噪音嘛，是吧？装了这个的声音很小的。还有就说还有这个储气罐的话，它这里也标有的，要定期放水啊。这储气罐每周排一次水，因为你这个压缩空气里面会有水分在里面，水多的话，你就把这个找个扳手这样拧开这个，把水放出来就可以了。你时间久，你晃一下就知道了，里面有水的话就要放了。就是还有就是说，如果碰到这个漏气嘛，是吧？一般如果是漏气是这个地方或者是哪里，漏气的话，就是要找原因了。这个一般如果气压如果打起来打满之后，这个一停了之后，这个位置漏气的话，就要把这个扭出来，因为这个是一个单向阀的。找个扳手扭出来啊，扭出来你就清一下里面有一个弹簧的，你看这里有个弹簧，这里还有一个硅胶砂一样的，水要吹一下里面，吹一下里面那个脏东西，然后再装回去就可以了。然后这样子，这里漏气就会正常了。这是一个单向阀。还有平时我们用的话，这个一定要用这个来去控制那个电源开关。你就说你上班的时候，你这个拉起来嘛，插上电源，这个插上电源之后，你这个拉起来就工作嘛。晚上如果下班之后不用的话，你再按下去就关掉就可以了。因为如果你这个
没有通过这个开关直接去插拔那个电源线的话，它就比较容易损坏这个压力开关。这个你看它一般都贴有警告的，是吧？请不要用拔插头的方式代替压力开关停机，一定要正确使用气压开关按钮开停机，否则容易损坏电机哦。对，因为你一开一插就这里马上启动了，所以也会容易损坏电机的，所以这个是要注意的。还有就是碰到这个问题，就说我们打气的时候，这个打很长时间都没有打满，都没停嘛，这个就要说你看你那边其他设备有没有开着，你可以先把这个气阀，这个是关嘛，先关着先，你看它停不停得快，这个就要看一下哪里有没有漏气的，因为如果别的地方有漏气的话，它这个气压就打很久都不满了啊。如果你关起来都很慢的话，你时间很久的话，你就看一下这边有没有东西堵了，因为这个是进气孔，如果有东西堵塞，就是你卸开里面看那个过滤棉，或者是那个过滤棉也是可以更换的嘛，清一下那个灰尘啊什么东西，因为那个气流就会大一点，你气流小，你打的话就会比较慢了。还有就是说铝面它有时候会积有一些脏东西，也可以这两个气缸盖也可以卸开，也要去吹一下清一下铝面都可以的。里面那个活塞啊，还有什么单向阀的那些在里面的，可以清一下也再装回去。还有一个这种问题就说机器一开起来嘛，你响几下又停掉啊，这个像启动起不来一样，就说打一下去就说一开起来一下就停掉啊，这个可能就是先看一下这里有一个启动电容的，这个电容呢它有一个容值的，这个容值你看是17微法的。17微法的一个启动电容，就说如果是可以有那个表万用表的话，可以测一下，量一下那个容量。它有时候容量低的话，它可能启动可能会有点异常，这个，所以就是有工具可以测量。电容没问题的情况下呢，就如果是启动一会要停掉呢，可能就是里面这个线穿了，这个电机这个线穿了，它里面这个药组有可能是烧了，就说可能有时候你看到可能里面打火，或者是里面会烧黑嘛，就是这个线穿了，因为整台这个空压机这个核心就是在这个机头，这个一般它这个寿命好的话，它这个就可以用的很长时间，因为这个价值，这个机头嘛，这个机头的价值就是这个差不多这一台机器的2/3的这个，所以这个线穿如果坏的话，这个一般我们也比较难弄，就说你没过保的话，你就联系这个厂家，联系售后这边去帮你解决好这个问题，因为这个线穿坏的话，要返厂，这个专搞这个线穿里面那个药组嘛，烧坏的话，你要重新要这个铜线，还要装进去，这个工序是比较复杂的，这个一般人也比较难弄，这个一般要专业的事情要给专业的人去做就可以了。当然这个坏的话，你自己买一个这个总成，这个也可以，整个机头这个买一个换，这个也可以。然后我看还有别的什么问题，就说如果是有时候你不通电的话，插上电源，插上插板没通电过来，没有任何反应的话，你可以看一下这里，这里这个开关嘛，就说我们里面就是有这个弹簧的，我拿一个
那个开关的一个总成看一下啊。我这里也刚才拿出来有一个，它是这样子的，你看这个嘛，这边这零线火线嘛，是吧？这边这2根端子就是进到电机这边的。你看它是这样子的，哎，我们通电的话拉起来，它是这个状态嘛，就通电嘛。如果是按下去就断开嘛，不通电你就看一下这个触点，就说有没有东西掉到里面去卡住了，或者是有时候经常开关的话它会打火，表面氧化了，所以这个也可以用一些刮一下，让它这个触点这是这个不通电的情况下。还有呢，就说这个钮的话，这里还有个钮的话，这个是校准这个压力的。就说我们呢有时候碰到这个情况，就是说打气的时候不太准确嘛，因为这个压力表，就说我们正常打到7个压它就自己会停掉嘛，是吧？然后你可能有时候打到6.5，它就停掉了，是吧？然后这个就不太准确，然后我们可以找一个扳手，在这里拧一下，拧紧一点，拧紧就是拧到1-2穿这个里面这个弹簧吧，这弹簧力它紧一点，它那个气压会变高一点。这个就是通过这里这个可以校准的，就是扭这里就可以了。然后我装上吧，装上以后开机给大家看一下吧。锁紧，然后插上电，插上电看一下。好，插上电之后，这个气阀要关掉啊，先关掉这个气阀，然后我们这个圆的按钮就拉起来，它现在就工作了。工作就慢慢看着这个气压就起来了，一般打个1-2分钟吧，打个2分钟左右，它就可以满了。这功率就看你看这个机头的一个功率嘛，它如果功率大的话，它打的就比较快。所以就说空压机我们一定要放平啊，不能说让它就说这样子侧着，不然它那个会产生一个震动这样子啊。我们看着吧，然后看它到什么位置，然后就停。我看一下，打气的时候这里有两边有上药风扇的啊，它这个也是上药片那个啊，它这里会发热的，不过这个会散热的。来，我们看这边，刚好你看7个压左右，然后就停了啊，停了。这个开关7个压就停，然后它这边如果你在用的话，这个气压会降下来，是吧？我是开一点点，让它降下来，看它自己抽筋档，降到4个压左右吧，它就重新启动，差不多4到5个压，现在又重新启动了。它就是这个压力开关嘛，就是7到7它就停，然后降到4、5左右吧，然后再重新启动，它就反复这样子工作了，这个压力开关。